今天给大家介绍这款我们的 S360滑移机。整车高度1.3米，车身宽1米，铲斗宽1.16米，铲斗容积0.12立方米，最大操作高度2.45米，是铲斗销高度1.87米，铲斗平放最大高度1.81米，额定载荷200公斤，最大操作载荷300公斤，15×72的工程级轮胎，离地间隙是11公分，搭配润通单缸发动机，双泵双阀动力输出。 第一步，打开开关总电源；第二步，给些油；第三步，打火启动。操作杆向前推，车向前走；操作杆向后拉，车向后走。左边操作杆向左推，大臂升；向右推，大臂落。右边操作杆向左推，铲斗收；向右推，铲斗放。中间是数据操作阀。